眼看卫兵节节赶上，军师即命主公之义弟关羽、张飞保护百姓，退守山上古城。百姓大怒，风尘滚滚，曹兵转眼即到，门不能关。两位嫂子及侄儿未至，百姓要紧。大哥，三弟。小兄弟，好俊的枪法。兄弟们都把兵器放下吧。天下百姓因我受此灾难，一切都应怪罪在我刘备身上。小兄弟，让我和三弟助你杀一条血路出去。好啊。大将之首关羽率先阵亡。我问你为什么想打这场仗，你说想太平之后成一个家。我还没有真正的家，还没有。完成以后。